辽宁红岩河核电站核能供暖示范项目11月1日正式投运供热。该项目是东北地区首个核能供暖项目，共惠及周边红岩河镇近20000居民。咱们这个核能供暖项目，在当地各级政府的大力支持下，进展还是比较顺利。那么核电厂厂内侧这个热源侧调试已经完毕，厂内外一次网从10月19日已经进入了这个热态运行状态，目前呢供水温度已经达到了60度。截至目前，厂外咱们4座换热站和2次网冲水打压已经完成，10月30日开始陆续投用，11月1日正式供暖。作为中国东北地区第一座核电站及最大的能源投资项目，红岩河核电站1期、2期工程核电站共建设6台核电机组。其中1期工程4台机组于2016年9月全部投产商运。今年6月，红岩河核电站1期和2期工程6台机组全面投产，成为中国国内在运装机容量最大的核电站。随着全面开栓供热，各项运行数据即将通过各个模块集约化呈现在智慧大屏上，届时生产运营中心将切实发挥出调度指挥的中枢作用，通过对采集的用户室温和环境温度的实时监测分析，实现供热系统自动化管控调节，保证热网平衡、均衡供热、按需供热，让红岩河镇百姓享受到安全、稳定、优质的供热服务。红岩河核电站核能供暖示范项目以大连市瓦房店红岩河镇为试点，规划供热面积24.24万平方米，最大供热负荷为12.77兆瓦。利用红岩河核电站气轮机抽气作为热源，替代红岩河镇原有的12个燃煤锅炉房，实现红岩河镇清洁供暖。以前我们供暖呢，就是家里一个小锅炉，最高能达到室内温度达到17、18度。并网之后呢，保守的估计呢，这个温度能达到20、30度。关键呢，它能省钱，环境呢也好，卫生。我们今天刚通暖气，摸起来温度可高了。感觉比去年暖和多了。据测算，该项目投产后每年将减少标煤消耗5726吨，减排二氧化碳1.4万吨，烟尘209余吨，二氧化硫60余吨，氮氧化物85余吨，灰渣2621吨，环保效益显著，将有效改善供暖区域大气环境。辽宁红岩河核电有限公司技术副总工程师胡汝平介绍，早在2014年，红岩河核电员工在日常工作生活的红岩河核电基地就已经采取了核能来进行供暖。我们用户与核电机组之间是采取多重隔离屏障的方式，并且在不同的回路之间采取了反向压差设计，在换热过程中只有热能的传递，不存在介质的任何直接接触。同时在换热首站热水出厂前，我们增加了在线监测的装置以及自动隔离的装置，可以确保供暖绝对安全，居民朋友们可以放心安心地使用核能供暖。辽宁红岩河核电方面表示，红岩河核电站核能供暖示范项目是东北地区清洁取暖的一项民生工程、民心工程。红岩河核电站在安全稳定、提供清洁电力的同时，不断拓宽核能应用边界，积极研究推进周边社区核能供暖项目，为实现双碳目标、推进美丽中国建设做出积极贡献。